驼牛不像已驯服的驼牛那样一路直前，因为他之前没驮过东西，今天他是第一次驮东西，有点不适应而蹦跳了一天。这会儿他已经精疲力尽，走路时左晃右摆，不知道还有没有力气能翻越眼前的这座大山。他们将要渡过这条河，要让羊群过河。由于羊群很怕过河，所以牧民们只能从羊群中找出头领，用绳子把它拉到河里，其他的羊也就跟着过来了。他们已经安全走过了这段险路，席地而坐，吃点三八，补充一下体力，接下来还要继续赶路。他们即将要翻越眼前这座高海拔的山。
快要到山口了，迎面走来的那些人是商人，他们向牧民询问着这个地方的情况。忙着搬家的牧人跟商人说：“今天忙于搬家，没时间坐下来跟你们聊聊做生意的窍门，真是可惜。下次我们一定要畅谈一番。”然后就又各自上路了。走过这个山口，就是他们家的夏季牧场了。
顺利到达夏季牧场。这一家的祖祖辈辈夏天一直生活在这里。驮东西的牦牛，今天因为驮着东西赶了一天的路，一天也没享受好鲜嫩的绿草。现在，他们终于把东西送到目的地，开始可以大口地享用美餐了。新牧场的草鲜嫩可口，当地牧民把这种草叫做扎锅马可，意为香的就像酥油一样的仙草。到了理想的居住地，首先要把所有东西都卸下来，然后搭帐篷，再把货物等安置到帐篷里。今天阳光明媚，风和日丽，所有的东西都没有被弄湿。如果遇到瓢泼大雨，把货物弄湿就麻烦了。所以在没下雨之前，要尽快把所有货物搬进帐篷。我刚才被家酒嘛，垃圾，这边别这个垃圾。搭好帐篷后，就要造起炉子。在没造好炉子之前，要先搭3块石头来烧茶。去年秋天搬走之前，用湿牛粪裹住的牛粪干，现在刚好用来烧火。这东西在藏语里被称为灭恰，是生火的工具。它是由不锈钢和火石、牛皮等组成的，是祖祖辈辈流传下来的生活工具。
灶炉的石头是从以往的居住点搬过来的，因为搭帐篷的位置不能和往年一样，如果一样，将对草地造成严重破坏，导致以后不长草，所以每年要更换驻扎帐篷的位置。我们的那些得搁的吧？哎呀，那个操！这样去的东西，这都搁的，这水里面的，我们的牙东西的要什么呢？马地都去，这些点的他管把里的牙的嘞。哎呀，我一打这都，我的去的都，这打啥的？哎，打啥打了？哎呀，这打，都去的打的，有，去的别的。啊，我扔的高的，这里，哎，得嘞，还多有个的，那么多的高的，我说不还得呢？得了，现在一桶过来，里，我呀，这个。OK。滴，俺也加可以的。哦呦！等茶水烧开后，多南老人做起了饮茶前的供奉仪式。这种传统习俗历史悠久，意义非凡，而他们正是这些传统文化的守护者和继承者。老妈跟着咱们家的了就，也就家娃几个家的了就，老妈是开今年家的是蹦蹦动动进个家的了就，爬着吃了也是有人到了家了吃啥啥了，有人到了那不少吃到了你看，那么家的了就。他们忙完一整天的活儿，天色也渐晚了。每晚，人们在入睡之前会把牛粪埋在炭火中，这样明早就能轻松生活了。昨晚埋下的牛粪已经有火星了，现在可以直接用它来生火。母亲走出帐篷，看了看天色，叫女儿跟她一起去挤奶。挤奶之前要洗干净手，因为乳汁分离后不仅要吃，
更重要的是，还需要供奉于三宝。打出来的酥油还需要供佛灯，所以挤出来的乳汁一定不能被弄脏。多南老人在嘴里不停地念着默诵，念这种经文有利于牲畜得到平安。牧民们经常念这种经文，祈祷财神使他们的牲畜少受疾病的灾害或野兽的袭击。我要这些嘛。这个东西在藏语里称它为诺热，它是由木棍和绳子组成，带有4个尖头，把它戴在2周岁的小牛嘴上，不让小牛白天吃奶，晚上它们就能挤到更多的乳汁。
挤完牛奶后，就要忙着准备燃料了，也就是牛粪。用这种方式晒干的牛粪容易烧火，这也是牧区的人们独有的技能。牛奶热好后，多南老人用牛奶供奉神灵。然后再拿个给下的就光照上就下的出。你他办巴啥的？他办也不巴啥的。他这靠街里有。也给我说他这整个怎么办？那个啥子那么大？哟。Bala, Zalenda, yes.
咋巴啦，咱俩的耶稣。